在2003年的时候，北大毕业生长安卖肉的重磅新闻火遍了全国，在当时的社会还引发了一场关于教育目的的激烈讨论和深刻思考。故事的主人公名叫陆步轩，1985年全国高考，陆步轩成为陕西省西安市长安区的文科状元，并成功进入北京大学中文系读书学习。在1989年毕业之后，陆步轩因为不满毕业时分配的工作，转而跟随改革开放的时代大潮下海经商，后来由于种种原因开了家肉铺，以卖猪肉为生。北大毕业的高材生沦落到卖猪肉的地步，不管是谁看来都属实有点大材小用。当时的社会上掀起了一股关于读书有用还是无用的激烈讨论。那么曾经是天之骄子，被人们认为可以有更光明前途的陆步轩，在毕业之后到底都经历了什么事情，才会沦落到卖猪肉为生的境地呢？如今18年已经过去了，曾经被称为北大屠夫的陆步轩又过着怎样的生活呢？几千年来，学而优则仕的入世观念深深地刻在了很多中国人的骨子里。在现代中国社会中，知识改变命运的口号成为了学校里的圣训，读书出世成为了很多贫寒家庭的学生实现阶层跨越、改变人生命运的首选捷径。很多望子成龙、望女成凤的家长不惜起早贪黑的拼命工作以支持孩子的学业，这些家长无不希望自己的孩子赢在人生的起跑线上，并通过考试或者其他合法途径进入名校的大门。对于家境不好的孩子来说，进入名校就意味着可以接受更好的教育，也可以在大学毕业时成功应对残酷的社会竞争，获得比较好的生活资源和社会资源。对于家境殷实的孩子来说，进入名校学习就意味着锦上添花，他们可以认识到更优秀的朋友，使自己的眼界得到更大的拓展。更重要的是，优秀的教育资源在这些人手中可以转化为更大的利益，比如人脉和社会影响力。然而，今天故事的主人公陆步轩似乎是一个反面的典型。陆步轩出生于贫寒之家，通过刻苦努力的学习进入了人人羡慕的北京大学读书。正当大家以为陆步轩通过知识改变了命运的时候，人们再次得到关于陆步轩的消息却是他已经沦落到街头卖猪肉为生。这种对比强烈的人生反差使得人们不禁好奇陆步轩到底都经历了什么事情。1966年，陆步轩出生在陕西长安县一个贫困落后的小村庄，陆步轩的父母也都是勤劳朴实的农民。在陆步轩出生之后不久，陆步轩的母亲就身染重疾，失去了劳动能力，全家的经济重担都落在了陆步轩的父亲身上。但是尽管家境如此困难，陆步轩的父亲还是把他送入了学校读书。世代为农，面朝黄土，他不希望自己的儿子再过上如自己一般的生活。俗话说，穷人的孩子早当家，陆步轩不仅懂事早，在家里的时候帮助照顾母亲以减轻父亲的重担，而且在学校里学习异常刻苦，学习成绩名列前茅。在陆步轩8岁的时候，他的母亲因病去世，只剩下了他和父亲相依为命。幼年丧母使得陆步轩遭受了很大的打击，他的心灵创伤花了很长的时间才得以慢慢愈合。在母亲去世之后，陆步轩心中知识改变命运的信念更加坚定，他一方面帮助父亲分担家里的负担，另一方面在学校里拼命学习，把学习搞好。由于家庭条件不好，陆步轩只能步行往返于学校和家里，而且每次只能带着简单的干粮充饥。在中学时期，陆步轩的成绩始终名列前茅，这也让一直苦苦支持他学业的父亲感到了欣慰。为了减轻父亲的经济负担，本来可以到县重点高中当一名优等生，可是他却主动选择去上一所离家近的普通高中。这样一来，陆步轩不仅省了很多的学费，也方便周末回家帮助父亲干活。在高中期间，陆步轩的学习成绩始终是全校第一名，他的老师也都很照顾他，对他寄予了厚望。1985年，陆步轩参加了当年的高考，并且以全校第一的好成绩考上了西安市的重点大学。但是陆步轩对自己的成绩并不满意，他觉得自己还可以考得更好，于是陆步轩说服父亲支持自己复读再考。1986年，陆步轩再次参加高考，并且超常发挥，取得了全县第一的好成绩，这个成绩上北大绰绰有余，于是热爱文科的陆步轩报考了北京大学，并且如愿被北京大学中文系录取。十几年的寒窗苦读终于开花结果，陆步轩不仅实现了自己的理想，证明了自己的能力，还成为了他父亲的骄傲，全村的骄傲，乃至全长安的骄傲。为了庆祝自己的儿子学业有成，陆步轩的父亲破天荒地在村里大摆筵席，
村子里的乡亲们更是群聚一堂，对陆步轩加以祝贺，有很多人还凑了一些钱支持他去北京大学读书，这让陆步轩深受感动。他希望以后不仅能够改变自己的命运，也能够造福村里的乡亲们。在上世纪八十年代，大学生是非常少见的，而考上北大这种级别的大学就意味着在以后会成为人上人。陆步轩也怀着这种希望步入了北京大学的校园，但是他不知道的是，他人生的苦难还远远没有结束。虽然陆步轩是陕西长安县的文科状元，但是在群英云集的北京大学，陆步轩的成绩显得很普通，再加上家境困难，陆步轩初入北大的那种优越感和自豪感很快就在与身边优秀同学的相处中荡然无存。考上北大之后，原本是文科状元的陆步轩又变成了普通的学生，他依然十分努力的学习，除此之外他并不能改变自己的生活境遇。四年之后，成绩优异的陆步轩如愿以偿地拿到了北京大学的毕业证，但是陆步轩在毕业之后被分配回了长安老家的一家柴油机厂工作，这使得当时的陆步轩备受打击，他觉得命运跟他开了一个玩笑，使他兜兜转转地又回到了原点。到老家柴油机厂上班报到的第一天，陆步轩就离开了那里，他认为自己北大毕业窝在柴油机厂实在是太屈才了。之后陆步轩到长安县的政府机关求职，成为了长安县政府里一个没有正式编制的小职员。陆步轩在县政府里没有升职的机会，于是在1992年选择了下海经商，用全部积蓄做起了装修生意。陆步轩不仅创业失败，还经历了一段并不幸福的婚姻。陆步轩和第一任妻子是通过相亲认识的，两人一见钟情并举行了婚礼，但是婚后陆步轩和妻子的矛盾日益激化，他对于妻子的大手大脚、不善于持家很不满意，于是陆步轩的第一次婚姻以失败而告终。遭遇创业和婚姻失败双重打击的陆步轩陷入了人生的低谷期，他与第一任妻子离婚之后，陆步轩终日借酒浇愁，还沉迷上了赌博。在这段日子里，陆步轩遇到了自己的第二任妻子陈小英。陈小英学历不高，但是一个会过日子的好女人，她决定嫁给陆步轩之后，便想要通过自己勤劳的双手经营起他们的小家。陆步轩与陈小英结婚一年之后，陈小英为陆步轩生下了一个女儿。陈小英的陪伴、鼓励和女儿的诞生，使得陆步轩对生活重新燃起了希望。在与妻子商量之下，手头拮据的陆步轩决定经营低成本高利润的猪肉生意。当陆步轩的肉铺在长安县城的街头挂牌开业以后，这个消息很快就传回了他的村里。乡亲们对他们曾经寄予厚望的大学生的作为很不理解，一时间把他作为了反面教材教育村里的孩子，说什么读书有什么用，北大毕业也还不是要卖猪肉吗？但是陆步轩可顾不得这些闲言碎语，他要养家，要照顾体贴的妻子和可爱的女儿。令众人没有想到的是，陆步轩卖猪肉还真的卖出了名堂，他诚信经营，赢得了很好的口碑。在生意步入正轨之后，陆步轩每月都有几万元的收入，在当时来说这是非常可观的。平静的日子总是短暂的，2003年，一名记者发表了一篇题为《北大才子长安街头卖猪肉》的新闻，一时间使得陆步轩受到了社会的广泛关注。面对媒体的采访，陆步轩对记者道出了自己这些年的辛酸，陆步轩北大毕业之后的坎坷经历也引发了社会的同情和深刻思考。很快，当地的政府部门就向陆步轩发出了邀请，希望他能够重回体制内工作。陆步轩接受了邀请，到了长安县的档案局上班。他在工作期间为档案局编撰了两部年鉴和地方志，为社会做出了贡献。后来陆步轩通过校友会结识了另一名北大毕业生，凭借猪肉生意身价过亿的陈生。陈生在与陆步轩熟悉起来之后，便邀请陆步轩一起做猪肉生意，但是陆步轩公职在身不能经商，便与陈生一起开办了一所介绍猪肉产业链的学校。陆步轩为学校编写了生猪养殖、猪肉屠宰烹饪和市场营销等方面的教材。2016年，陆步轩辞去了公务员的工作，在之后进入陈生的公司与他一起做猪肉生意。如今的陆步轩凭借一套完整的猪肉产业链而成为了身家过亿的公司老总，家庭美满，生活幸福。